大家好，我是小玉。做梦都没有想到，把牙膏挤在菜板上，作用竟然这么厉害，解决了家家户户的大烦恼、大问题，一年省下好几百。方法简单又实用，朋友邻居见了都纷纷来学。说到菜板，家家户户都有，每天我们都会用它来切菜、切水果、切肉、切一些葱啊、蒜啊什么的。所以说，它在我们生活中的用处非常的大。但是呢，很多朋友发现，我们的这个菜板用久了之后，上面就脏脏的，而且呢，你把鼻子凑近了一闻，它有大量的异味在上面，五味杂陈。别说同一块菜板，我们切了肉，切了各种食材，还有什么调料之后，我们有时候一不小心拿错了菜板，再用它来切水果，你会发现，这个时候用这个菜板切出来的水果，吃起来它是有一些杂味的、异味的。咱们水果本来的原汁原味都被覆盖了。最重要的是，你知道吗？咱们的菜板如果长期使用完之后，没有把它进行清洁干净的话，表面会滋生大量的细菌，甚至是霉菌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再用这种的菜板来切菜的话，那么这些细菌、霉菌就会沾染到我们的食材上面，吃了对身体有很大的危害。所以说，咱们的菜板隔一段时间之后，一定要将它进行彻底的清洁。条件允许的，我们至少1个月也要进行深层次的清洁2次。很多朋友清洁菜板都会选择用家里面的洗洁精，因为洗洁精我们平时经常用来清洗锅碗瓢盆，大家都觉得它用来清洁我们的菜板也非常的好用，这一点确实不能忽视。用它来清洁菜板确实非常好用，但是朋友们，这一点你一定要记住，咱们的洗洁精虽然具有很强的清洁能力、去污能力，也能深层次的清洁到我们的菜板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咱们的洗洁精里面，它多少都含有一些化学成分，并且呢，这个洗洁精我们用来洗菜板的时候，表面会产生巨大的泡沫，而这个洗洁精产生的泡沫，有时候很难被清洁干净。再加上我们这个菜板，它的一个材质就是实木菜板，或者是竹条做的菜板，不管是什么做的菜板，它都是具有很好的吸附性的，尤其是这种木头做的菜板。洗洁精一放上去之后，你用手去搓洗，那么这个洗洁精就会进入到我们菜板的内部，那么这些洗洁精就会渗透到这个木头菜板里面。所以说后期不管你怎么去冲洗，表面可能看到没有泡沫了，完全清洗干净了。其实呢，大部分的洗洁精残留已经进入到了咱们菜板的内部，它是没有办法清洁干净的。不像我们平时的碗，因为我们的碗是陶瓷的，用洗洁精来洗的话，很容易就清洁干净了。但是像菜板、筷子这种实木的，用洗洁精来洗就不是最好的选择，很难把里面的洗洁精残留冲刷干净。所以说呢，这个方法不可取。那么我们要怎么来清洁这个菜板呢？非常的简单，准备家里面的牙膏，什么品牌的牙膏都可以，只要是牙膏就行。说到牙膏，大家都非常的熟悉吧？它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每天都要用到的生活用品，对于我们的牙齿清洁以及清新口气、保护牙齿都有非常大的作用，并且呢，它的香味非常浓郁，久久不能散去。很多朋友只知道它可以用来刷牙，却不知道它还可以用来清洁我们的菜板。我们把准备好的牙膏直接挤在菜板上面，大概挤出15米长的长度即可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挤好之后，我们把牙膏盖子拧紧，牙膏挤到菜板上之后，现在我们找一个家里面的这个水果网套，没有水果网套的，我们就用百洁布，然后轻轻地在我们的菜板上将牙膏稀释，涂抹开，涂抹均匀，每个地方都要涂抹到。牙膏平时我们主要用来刷牙，
具有很好的清洁作用，还有去污能力。我们用它来洗菜板的话，也可以很好的把菜板上面的深层次的油污、油垢以及异味清除干净。因为我们的牙膏，它还具有很好的去除异味的一个作用，清新口气上面就体现得淋漓尽致的。并且呢，牙膏我们每天用来刷牙都没有任何的危害，所以说用来清洗菜板，哪怕是上面有一点点残留，我们冲刷不干净，也不会对我们的健康造成任何的伤害。而且牙膏里面它含有一些细碎的小颗粒，而这个小颗粒具有很好的摩擦力，平时我们清洁牙齿里面的这些细小颗粒就被全部运用到了。那么我们用它来清洗菜板的时候，这些细小颗粒也会产生一个摩擦力，就可以把菜板上面的脏东西、比较顽固的油渍油污全部带走，顺着它的纹路去擦，可以更好的把菜板里面的一些油渍油污全部擦出来。如果逆着纹路的话，那么有一些细条纹，里面的脏东西就很难被清除出来了。就这样来回的搓洗3分钟的时间，像这个样子。现在你把鼻子凑进去闻它，基本上没啥异味了，能闻到的就是淡淡的牙膏香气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将菜板进行清洁了。清洁菜板的时候，我们最好是把水龙头开到热水的状态，因为热水具有更好的渗透性，它可以把我们的菜板清洗得更加的干净，可以让我们刚才牙膏冲刷下来的油污进一步得到瓦解，溶解被我们的热水所带走。如果直接用凉水的话，那么有可能刚才被牙膏溶解掉的污渍、油渍遇到冷水之后，又再一次被凝固了，这个时候反而会适得其反。所以说，我们在清洁的时候，最好是选择温水、热水来进行清洗。像这样，我们的这个菜板就冲刷干净了。菜板冲刷干净之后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到大太阳下面去，将表面的水分晾干。当然，我们平时用完之后，也需要用毛巾把表面的水分擦干，不然的话，也容易导致菜板表面出现发霉、异味的情况。所以说，这个时候，我们也可以直接用干净的毛巾，把表面的水分擦干。擦干净之后，这回你可以看到这个菜板，虽然说上面有许许多多菜刀留下的痕迹，但是此时可以看到，这个菜板已经非常干净了。用手去摸你就会感觉非常的干净再也不会说用手去搓一下，上面就起泥一样的东西。我们用手随便你怎么去搓，它都是干干净净的，手上也不会有任何的污渍油渍，而且你把它凑近鼻子一闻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异味了，非常的干净。所以说如果以后家里面的菜板脏了，千万不要用我们的洗洁精去洗，用家里面的牙膏去代替洗洁精，可以达到让你意想不到的结果。那么学会了今天给大家用牙膏来清洁我们菜板的这个小方法之后，以后我们就用这个方法来清洁菜板，准保你清洁出来的菜板锃光瓦亮的，上面没有任何异味，而且呢，也不会有任何的化学残留在我们的菜板上面。希望今天的视频分享能对你有所帮助。当然，如果你有其他更好的方法的话，那么也可以把你的方法分享出来，让更多的朋友知道，让更多的人受益。那么本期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